POIS 白目到超过那个临界点了，所以他被打。那你的意思只是说不管怎么样都不能打人，那我们就永远没有交集。没错，你这结论就是对的。对，我们就只是立场不一样而已。我可以跟你讲啦，这个世界做很多事情会被贬啊。我原本是想说，你如果觉得 POIS 做的是对的事情，那你就学他一样做嘛，对不对？下次去下个店继续狗都不吃嘛，看什么时候被贬嘛。对啊，我要说我觉得白目，但我不觉得有什么对错，因为我只是觉得白目无所谓对错，因为我自己也是一个白目的人，我也很常讲一些让人家觉得非常不爽的话，我可能也怕被打，我觉得下一个会被打是我。好啊，可以聊啦，你有话就好好的聊，不要在那边像个屁妹一样在那边鬼叫。我今天看到一个新闻说你站在那个 Toys 那边是不是？他被超派打这件事情，我确实是站他这边这件事而已。我觉得啦，他怎么样来说，他被打他就是一个受害者啦，因为如果你先撇除他之前那个诈赌吸毒那件事情不说啦，你就是单纯他只是去吃个饭有没有就被揍，只是因为评论菜不好吃就被揍，这件事情真的是受害者啦。不没关系啊，你只有看超过二十几分钟，那我们可以做到二十几分钟的评论。你觉得那二十几分钟是一个美食公道博应该做的评论的事情吗？我觉得，我个人觉得他美食公道博的风格本来就是如此，他去别的餐厅也都是这样子，他那个人本来就很容易口嗨，而且他本来就是靠这样做流量啊，对老板来说会不爽，但是我觉得这个不爽的指数不能够用暴力解决，你可以去告他公然侮辱。怎么告得赢？怎么告得赢？教我怎么告得赢。你北大法律系的，你教我怎么告得赢。他不是有讲说这个叔叔脑残吗？他讲说这个叔叔脑残其实是可以告他公然侮辱的。那有什么用？他三千罚五千。对啊，就是这样啊。你知道我喷兔子喷得多厉害，他都不告我吗？他喷我喷得多厉害，我也不告他吗？因为这没有用嘛，对你的店家生意不会有帮助嘛。对，可是你想想看，像超哥这样打他，其实对超哥来说付出的代价也没有很大，因为那伤害罪其实也不重，也非常的小。从头到尾我谴责就只是暴力。你如果说托伊子跟他求偿民事，跟他求偿说我这个受伤几个礼拜没办法工作，那也是好几十万呢。如果民事求偿能够举证的话，他能够证明说我比如说一个月两个月我要休养生息，或者是我的精神损失费，我觉得以托伊子的知名度，他至少可以求偿三十万到50万。那才三十万？那我问你，才三十万，你觉得有什么差？才三十万而已。才三十万而已，哇！你那么有钱哦。30万对超哥来说有什么差？我问你，我觉得就是超哥本来就付得起这个钱，对超哥来说一点差都没有。所以我只是觉得他不应该用暴力去解决这个问题，这只是我今天挺 Toys 的点，因为他就是一个受害人。那他不用暴力解决那个点，他没办法解决那个事情吗？我就说他可以告他，或是超哥他是一个自媒体，他可以出来拍影片讲说 Toys 来我这个店里面找茬怎么样怎么样的，他不需要用拳头，不要超派铁拳去揍他。椅子再怎么样过分都不需要承受被暴力对待，这是我的看法啦。因为我真的觉得不管怎样你都不可以使用暴力去解决问题，而且我觉得如果你们真的觉得打人就是不对这件事情的话，那就没有任何人是活该被贬的，因为他就是不对的啦。不对事情怎么可以做呢？ Toys 白目一直刺，那你都同意嘛，对不对？那你唯一不同的就是超哥动手嘛，对不对？对对对，反对，绝对反对。那你要讲清楚嘛，你要讲清楚嘛，因为你讲的不清不楚的，在我们这一派的人，我们是认为说 Toys 白目到超过那个临界点了，所以他被打。那你的意思只是说不管怎么样都不能打人，那我们就永远没有交集。没错，你这结论就是对的。对，我们就只是立场不一样而已。我可以跟你讲啦，这个世界做很多事情会被贬啊。我原本是想说，你如果觉得托尼做的是对的事情，那你就学他一样做嘛，对不对？下次去下个店继续狗都不吃嘛，看什么时候被贬嘛。对啊，我要说我觉得白目，但我不觉得有什么对错，因为我只是觉得白目无所谓对错，因为我自己也是一个白目的人，我也很常讲一些让人家觉得非常不爽的话，我可能也怕被打，我觉得下一个会被打。是我总对你来说你很讨厌他，你觉得他就是错的，可是对很多人来说这个白目其实有时候他们搞不好有些人觉得我就是喜欢听他那么白目啊，我就是喜欢听他讲这些话啊，不是吗？那这样讲我们就没有交集吧，因为我们都认同他白目嘛，只是你认为他不该被打，我认为他被打就是活该嘛。反正差不多了，那我就祝说 Toys 希望加油啦，继续白目下去啊。